今天在这里宣布，嘉义市所有的路灯一共28000盏改装 LED 灯全部完成。我唯一的方法就是 open up， 是不是可以让你装，你也负责维护，这样的话你就不会拿二手货来这种装嘛。那我们这个 LED 这个要求做久了，其实加起来是个很维护。然后呢，在这中间你要坏掉，你就要换新。这部分啊，我们也请议员去到贺喜公司那边去参观了、啊、加上他们今天所讲的，今天大概是几乎全国各地都有装他们的 LED 灯的经验，在台湾的时候也能够屹立不摇。我们所采用的方式又是把这个装 LED 换装 LED 跟这个保养维护联合在一起。要快，4小时以内要到场诊断，24小时里面一定要把这个灯重新点亮，所以这样的话我们就安心了。这次是以购买照片、购买服务，所以不但我们没有付出半毛钱，我们10年下来还节省1亿2000万。开车就照明的会比较亮，看得会比较远，对，也跟以前比起来就影响的还算是蛮多的啊。市长赞，不错，看得比较亮一点，比较亮，有啊，整个街道变得比较亮。因为这样子亮比较亮的话，骑车或干嘛比较安全一点。比较赞，也是很环保，市场很棒，比较好，比较亮啊，对，耶，比较亮，然后就是比较环保，不会什么暗，赞，谢谢。变得比较亮，它路上比较看得到啦，比较明显，不会说暗的，市场赞。